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因为有一点技术性的问题啊，我们耽误了一点时间。不过，希望大家都能够正常的收看我的内容啊。今天要介绍梁漱溟先生的一本书，叫做《乡村建设理论》。首先还是一样，介绍他成书的年代与背景。那么，我们今天是做有关梁先生的第六讲，我要向各位介绍他在民国26年所出版的这个著作，叫做《乡村建设理论》。这本著作不是文集哦，是真正的，他比较一个首尾一贯、自成体系的一个专门著作，他比较看重的。然后这本书又叫做另外一个名字，叫《中国民族的前途》。在这个书的自序中啊，梁先生曾经回顾他成书的过程啊，所以各位可以去看一下这本书成书经历蛮久的啊，基本上是他的理念跟他的乡村建设的实践的具体过程交融，而且互相切磋、互相磨砺的一个过程的产物。所以他说过，我这里面的见地和主张萌芽于民国11年。而且大半决定于民国15年的冬天，成熟于民国17年。你们可以看到，这本书是民国26年，就1937年出版的，所以经历了多久？它成熟的概念已经在17年，可是又过了9年才真正的正式的出版。他说，这里面的内容、里面的主张、见地，曾经讲于广东地方的警卫队编练委员会，当时称之为乡志实讲。我们之前曾经提过，在第四讲的时候曾经提过《乡志实讲》的文稿，现在已经失传了，找不到了。不过从这一段文字可以看出来，其实它里面的主要的内容还保存在这本书里面。所以虽然《乡志实讲》当时的演讲稿现在找不到，不过基本上影响不大，对我们了解梁漱溟先生的思想的过程啊，其实影响并不大。他这边接着说，18年春天，欲将全盘意思写定成书，中间屡做屡错，至今又7、8年未成。今天这一本书，我很快的讲过去，前面只有2节左右是他自己写定的，后面从第3节开始啊，基本上就是同学听讲笔录的一个讲演记录稿的一个删定，所以基本上还是一个大部分来说还是一个演讲录的性质，但是这本书整体是一个整体，自成一个系统。他说，在政治问题跟经济建设各段中，还是有很多地方在演讲录的基础上他自己动笔写过的，所以又不像纯然的演讲稿的口气了。他说，我希望将来能够通体写过一遍，今天只是为了。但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出版呢？因为外间总是不明白，对不起，那个"不"打错了啊，不明白我的意思，先杂凑出版以求教于各方，其中自己不惬意处是很多的，因为他自己觉得遭到很多人的误解，或者很多人问他，重复的问他很多问题，所以今天还要出版这本书，啊，这是他大致的回顾了他成书的过程。那么这边有提到了。我们第四讲在3月份做的第四讲，曾经提到那个乡志实讲啊，现在基本上存在于这个书的内容之中。那么我们上一讲第5讲介绍的是他的《中国民族自救运动的最后觉悟》这部书，这是文集，基本上是他写于1930年前后的16篇文章，发表在《春志月刊》的那个又称为《春志论文集》的那部书。我们上一次介绍过，大概介绍过。我不知道朋友们有多少人去查阅过其他的文章。我上次只介绍了其中的2篇文章。那么，总体来说，自救运动是最后觉悟的内容啊，基本上还是显得有些粗略，而且偏于概念的梳理，缺乏实物的一个具体的验证。因为他当时还没有什么实践的机会，1930年他还在摸索，然后在河南还受到
办春之学院还受到挫败，才办了半年的一个，原来他的乡村建设运动是要在河南实践，但是后来碰到中原大战，整个被取消掉。所以他一直到1931年的时候，因为山东省主席韩复渠的支持，所以他们把他们河南春之学院的整个那个团队搬迁到山东，成立了这个山东乡村建设研究院，而且韩复渠主席对他们非常的支持。还划了一个邹平县给他们做实验区，所以梁漱溟跟他的团队，跟他的这场运动，总算能够真正获得一个稳定的发展空间，是从1931年，民国20年才开始的。那么他从此之后的几年，他的理念跟他的实践可以多方的验证，而且可以反复的验证，这个对他的理念的成熟。跟他的经验的积累帮助非常之大啊，所以他确实需要实务的经验。所以随着时间的推移啊，当他的乡村建设运动的经验积累渐渐多了起来以后，他对于这个其中的理论的思索也开始日趋成熟。所以我们今天介绍的这本书《乡村建设理论》，可以说是对前一部书这个《最后觉悟》这部书的进阶的建构跟总结。他的里面的想法跟主张基本上是一脉相承的，只是今天这一部书变得比较多的实务经验的验证跟检讨，而且他的理念也变得愈发的成熟，因为多了实务经验的考验，所以今天是这样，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我记得我们讲梁漱溟先生，直到上一次。前面五讲基本上都很限于概念上的，对不对？都在讲他的文化理念什么。那么其实他本人也确实如此。到了1931年开始，他才真正的，虽然他很早就走向社会去实行讲学或者想要进行乡村建设运动，但他真正获得具体的能够落实的有规模的，而且有系统的落实实践的经验，是在1931年才开始的，而且地点是在山东。而且真正的得到当时的山东主政者韩复渠的支持，所以这是对前一部书的一个进阶的建构跟总结。好，尽管梁漱溟在自序中仍然表示他对这部书还是有些很多不满意的地方，而且他希望将来能够有机会能够通体的写过一遍。可是不同于前面那个。民族自救运动的最后觉悟的那个书的是一部文集的性质，这本书是以专著的形式来问世的，并且他给了他一个名字，直接给他一个乡村建设理论的名字，或者叫中国民族之前途这样的一个宏大的命题。所以我想从这中间可以想见，可以看得出来，作者对他的内容已经充满了相当的自信。因为他开始觉得他可以用一个系统性的专注的形式来面对读者，面对社会大众。好，我们接下来就大致的来看一下这本书的内容架构啊。先来看一下为什么我用这样的一个次标题呢？认识问题，解决问题。因为这部书分甲乙两部，甲部的主题是认识问题，乙部则是解决问题作为主题啊。这完全反映了梁先生的思维的逻辑的那个他的整个结构那个概念。那么梁漱溟认为你要解决一个问题，必须先正确认识问题这个在30年代的，其实我想世界上的事情大体上如此。不过很多人，我们知道人世间很多人。的行为并不如此，很多人没有想清楚就开始行动了。其实人们常常是这样，但梁先生是一个思想中人，他很重视思想的明确跟清晰，所以他觉得就他来说，这是他的个性。你要解决一个问题，我们今天都知道中国面对极大的问题，中国政治、经济、社会全方位的出了问题，在他所处的那个时代，那怎么解决呢？不是你看到什么想到什么就做，他觉得我必须要先全盘的了解，而且分出其中的轻重缓急、事情的本末先后，我才能够真正找到解决的方案。所以他觉得解决问题
必须要先认识问题。所以他的这部书的架构基本上就分这甲乙两步，先求认识问题，然后再求解决问题。那么我们先看甲部，我们从我光是提供给各位他的目录啊，他甲部分作哪些部分？认识问题部分有哪些呢？他第一个先讲为什么我要发动一场乡村建设运动，他要解释这个，这是一个等于是一个开场白。然后第二节他就讲中国旧社会组织构造及其所谓制造者，在讲到传统的中国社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呢，到了第三，他讲到旧社会的构造在今日崩溃的由来，为什么到了现代，到了19世纪末20世纪初的时候，中国会出现这么多盘根错节，看起来非常严重非常复杂的问题。他要讲今天这个所有的问题的根源由来在哪里，这是第三节他要介绍的。第四节他要讲崩溃中的中国社会，讲那个现状。然后他后面有一个几个字啊，一小段话，一小段文字做一个总结，就是他觉得现在中国的社会归根结底就一个最重要的问题，核心问题，文化失调，严重的文化失调。那么中国政治呢，也因此就不可能有办法，国家权力建立不起来，不可能建构出一个有效率的、有效能的、理想的政府政治系统。好，这是甲部在讨论中国现在面对的问题有哪些，而我为什么要发动这场乡村建设运动。然后当前的中国社会一个最中心的一个问题就是文化失调，这是他的重点。好，这通通显示在他的这个甲部写作的纲要上，这五条分成五节的题目。那么我接下来要引一些他的文字来做一个比较深入一点但是又很概括性的摘要，来让各位了解他对中国问题的认识到底是什么。这是属于梁先生眼中的当前中国问题有哪些，哪一个最重要。我引了他这段文字啊，他一开始就想到中国问题并不是什么旁的问题，就是文化失调，而且是极严重的文化失调。表现出来的是什么呢？社会构造、社会结构的崩溃，然后政治上的无办法。此其问题的演进，先是这个老社会受新环境包围，感觉有点应付不了，然后稍稍变化他自己以求其适应。所谓变化他自己，直言之就是学一点西洋。想不到这个变化竟然是变不得的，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的传统文化自身本来就已经达于极高度的妥当调和，就它自身是自洽的、自成体系的，原来是如此。现在它开始出了问题，它碰到了近代以来的西方带来的种种的冲击之后，它想要做出改变，但一改变就反而把它原来的结构给打坏了。改变了一点，它所以为妥当调和的就没有办法如当初那么完整、那么完好。所以好比他做一个比喻，一个配置稳洽、扣搭密合的一件东西、一个器物，你稍微改动一下，就看到它叫这鞋下漏，就是它开始出现裂痕。譬如说一个器皿，它上面的盖子做得很精密、很精巧，你稍微把它修改一下，它的盖子盖不起来了，整个东西就开始不对劲了。他认为这就是中国现代一步一步陷入的问题的一个症结所在。这个变化的结果，除了让自身失其原有的调和之外，原有的完整性，不能有任何正面的积极的成功，因为你学来的东西，你的变化不伦不类，而且是片段的、片面的、部分的。然后环境仍然未能适应，你的心就更觉得着急，势必又有再一度的变化。他在描述中国近代史一路的过程，然后再变的结果是更是对内失调，对外也更不能适应。所以呢，从他对内失调、对外更无力开始啊，数十年来就变化不能自已，自己都控制不住了，就一直
刚开始的时候还有一点自己的自主性，想要求变化，可是变化总是不成功，总是不对劲，接着渐渐的开始不对劲了。然后呢，这个过程像滚雪球一样，最后雪球是你推的，最后你没办法阻止它，它开始自己在那边不能自己，就它自己在滚。所以每一度的变化则引入更深度的崩溃。要想成功的，我原来追求想要做的改变，想要成就的事业，一件都做不到。譬如说想要建立一个民国 Republic， 就做得不伦不类，做不好，很不理想。那原来的帝制，原来就有的政治体系又被抛弃了，所以陷入到一个非常困难的局面中，没有一个有效的政治体系来帮助这个社会维持一定的秩序跟追寻一定的目标。第二个，他追寻党制，这是后来国共两党合作之后，以党治国，用党的力量，然后那一场大革命的后果，又让非常多的人，像包括梁漱溟先生在内这些知识阶层的人非常不满意，他们从来不认为那一场的革命是成功的。虽然随后建立了南京政府，算是稍微的恢复了秩序，但原来大家所揭示的那些追求那个革命党制的，寻求当下一步进一步是民主政治的那个目标没有达成啊，所以他说民治不成，党治不成，然后建立一个现代化的学校制度也失败，学人家也学得不伦不类，然后建立属于自己的工业体系也失败，这是民国以来大家共同感到非常挫败的地方，学什么学的都不对。所以他说在这个过程中开始开始所面对的原来是外围的环境的种种的挑战跟刺激，然后国际问题感触亲切，原来大家关注的还比较偏于国际问题，但到了后来转变成了对内问题，因为你怎么转想要原先想要应对外在的问题，后来发现自己你开始很多人开始觉得自己内部是有问题的，因此内部失调严重，然后矛盾冲突日烈，其刺激自然比较更直接，因为你内部发生问题受到刺激的人更多。任何一个社会啊，对国际问题、外在的问题、世界大事关心的人相对来说比较少，但是一旦所有的问题开始向内延伸，激化内部矛盾的时候，每一个人都能够感受到它直接的冲击跟影响。所以他说刺激既然变得越来越直接，而且越来越广泛到每一个人身上，所以从内部的矛盾冲突而促其社会构造崩溃，以其崩溃而矛盾冲突异烈，于是辗转无已。他在描述这样的一个现象啊，我们后面就要看到说接下去他提出什么样的建议。他说中国的问题复杂而严重，缠脚着一堆，什么问题都有，什么问题都不清，政治、经济、社会、文化、教育，每个地方都有问题，而且都不清，问题都很严重，什么跟什么都相互 连在一起的，所以任你撵出一个问题都不能说它 不是，你随便讲一个 都的确是问题，大家也都承认，但是你想要任意的从一处入手啊，都未尝不可影响到其他，你想要做什么你都会受，你也会受到其他方面的影响。所以如果仅将这些问题看作是平铺并列的，随着哪一个地方入手皆可以解决中国的问题，如果你这样子想的话，你觉得所有的问题都是铺列出来的，虽然它彼此相关，但是你觉得它是一个平面式的，它不是一个结构性立体式的，你觉得你从哪个地方先可以一样的来解决的话，你是糊涂的。他讲的是这一点。那么他认为什么样才是真正的解决办法呢？他说你必须要有眼光，辨别的其间的本末先后轻重缓急，然后了解了全盘的关系，然后确定就是看准了一个要紧的所在，从那个地方入手着手，而后这一团乱丝才解得开。那么问题中的问题，关键中的关键，
哪些呢？问题中的问题，关键中的关键在哪里呢？你必须要有精心，不能了然于大事。你要有全局观，非照彻全局不能把握的那一点。你要有全局观，你才知道那个局部的最关键点在哪里。那么他的答案是什么？他说：“我今愿为国人告者，我愿意告诉我的同胞啊，今天中国的问题，政治问题是总关键。他并不是说政治问题是一切的根本，他说，但是它是一个居于关键的核心的位置的一个，从这个全盘大局来说，政治问题很关键。他说，撂开政治问题，谈建设、求进步，都是瞎撞，做不到。”如果你的政治不行，你的政治、你的政府没有力量，没有效能，对外软弱，对内没有效能，你想要建设国家，你想要求取社会进步，你都做不到。你想要做什么经济建设、国防建设，乃至于任何的建设，你都做不到。所以政治很重要。好，各位可以看到这一点。民国以来啊，到这个30年代，所有的政治社会运动，有所有的社会运动，几乎最后。或者文化运动最后都会指向政治问题，啊，这是现代中国的一个特质，也确实如此。可以，这一点可以反映了什么呢？当时的中国的知识分子，无论是哪一个立场、哪一个派别的，他们都认为政治是很关键的，啊，他们都承认政治体系对社会、对人生、对整个国家的重要性、关键性。他讲关键，不是说它是基础。但它是关键的，啊，不是说它是一切，他并没有承认，因为就梁漱溟而言，我认为他最看重的是文化议题，但是他也承认政治是很关键的，政治问题不解决，没有办法建构起一个理想的政治体系，所有的一切的其他的作为都不可能，所以他说，如果你不求解决政治问题，其他的建设进步。都是不可能的，都是瞎说瞎撞，你都不可能达到你的目标。他说：“认得政治问题，实为一切先决问题者，这算是比较进步了，跨进了一步。任何人只要知道政治问题很关键，你算是对问题的认识进了一步。但是不支持问题，政治问题系于整个社会构造问题，这就不对了。所以梁漱溟进一步告诉大家说。”我知道政治问题很关键，但是我知道政治问题系于关键牵涉在整个社会的构造问题，所以他说，撂开整个社会构造问题去想办法，完全是无根的，不但不能应急，恐怕更耽误事。所以他的意思是什么呢？我虽然知道政治问题很关键，但是我认为。要建构一个理想的政治体系，让他在中国现在真正的建构起一个理想的政治体系，必须建构在足基于一个理想的社会结构上。所以我要去做乡村建设，我要走入，因为社会结构是更基础的，更切要的。所以他说，整个社会构造问题是一个根本问题。政治问题是关键，但是社会构造是根本，既深且远。他说，仿佛非为破眉睫，迫在眉睫，遭到各种各样危机的中国所能够谈的。他意思就是说，对很多人来说，很多人会问你：我现在生存都有问题，我家人都喂不饱，我的孩子都喂不饱。你跟我讲什么那些什么什么远大的理想，什么建设，还有文化议题？我哪能管得了那么多？他说不对，他说本来一谈社会构造问题，便牵涉到理想。很多人会跟我们说，我们现在连生存都有问题，你谈什么理想？他说不对，中国人如果被逼问到深处，这是一个不可避免的问题。很多人问他说，讲什么理想呢？我哪有时间呢？他说这个是我们没有人回避得了。所以他说，中国历史到了今天，要有一个大的转变，社会要有一个大的改造。这个阶段来了，这个转折时期来了，我们需要以一个奔赴远大理想的一种态度，
来解决眼前的问题。眼前那些许多琐琐碎碎，看起来像是生存，像是改善生活，各种各样的，看起来很琐碎的问题，其实必须要有一个更大的奔赴理想的、远大理想的那样的一个态势，那样的一个态度、形式来解决它。好像一个大的坦克车往前推进，那些前面所有碎碎的问题都碾压过去，把它彻底解决。所以，今日实际上是到了人类历史的一大转变期，社会改造没有一个国家能够逃避得了。所以，外于世界问题而解决中国问题，外于根本问题而解决眼前问题，皆不可能。哦，这是他的世界观，这是他对问题的态度。他认为说，他并没有说你们一般的人所讲那些琐琐碎碎的生存啊、子女教育啊，或者是什么。好像生活中的琐碎的事情，我不是说不重要，但是我告诉大家说，你不能因为觉得那些东西迫在眼前，你就觉得我现在没有时间去管那些远大的理想。他要告诉大家的是，正是因为你需要解决一个远大理想，你要大体解决一个远大理想的问题，远大理想的这个建构，你的那些琐琐碎碎的问题才会变得比较有解。比较有解决的可能性，啊，这是他的观点，他希望扭转大家。所以他说，乡村建设运动如果不在重建中国新社会构造上有其意义，就等于毫无意义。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啊，他走向农村，其实他要处理的事情，各位可以想象吧，他到了一个中国的乡村地区，各种各样的问题。其实他每天碰到的都是琐琐碎碎眼前的问题，琐琐碎碎小小事情。可是他知道，这些东西汇聚在一起是一个更大的问题，一个更大的文化社会结构，乃至于需要在这个基础上建构起一个属于中国新中国的理想的政治，不是我们就说理想的国家、理想的政府、政治体系、政治形态，这些都要从那个基础，那个一切的政治很关键，一个。有效能、不贪污、理想的政府，能够让这整个社会国家振作起来，能够做很多很多的建设事业。但是，这样的政府如何出来呢？这个关键的角色的扮演关键角色的政府如何出现呢？必须在一个更理想的、有办法的、合乎文化理想的社会新的社会构造上，那个构造是基础，这个政治。是关键，好，各位这样了解吧。这是他的基本的看法，他对问题的看法。然后呢，所以社会的构造，以中国来说，它真正的它是一个重要的基础。然后它该着基于何处？从哪里着手呢？照梁漱溟来看，就是乡村，因为中国绝大部分的人民都在乡村，都是农民，所以他要由乡村入手。啊，这是他的一个基本的看法啊，所以这本书的甲部上面，我大概把前面的五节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他认为文化失调是最大的问题，然后政治是关键，社会结构是基础，不可回避的基础，然后这些总合起来的这个甲部的部分讲认识问题啊，其实只占了全书的篇幅的四分之一强。多一点，其实这本书绝大部分偏重于乙部，绝大部分的篇幅将近四分之三在讲解决问题的部分是属于乙部，啊，所以由此可见，在这本书出版的时候，梁先生还是比较，因为他当时正在落实他的乡村建设的运动的实践，啊，在很多地方在做实验，而且他们天天在田野中间忙碌，在奔走。所以他当时花了这本书写作的时候，他花了比较更多的篇幅在解决在乙部的部分。所以十多年之后，到了1949年，梁先生出版了另外一部书，叫做《中国文化要义》。我们以后会讲到，会介绍这本书，基本上算是弥补在《乡村建设理论》这部书里面甲部部分的不够完整跟不够深入，因为甲部。基本上，他把他要讲的要点都讲了，但是他后来觉得，尤其是对老中国社会的部分，
一路从东西文化及其哲学，那是限于观念的部分。他现在后来逐渐，他开始想，我对老中国要有一个更周延而完整的分析跟论述。所以12年之后，1949年的时候，他出版了他另外一部很重要的书。我们今天我们一般提到梁漱溟先生啊，大概就会想到他两部书。第一部书一定是他的成名作《东西文化及其哲学》，第二部书就是《中国文化要义》，这是他两个代表作。那么，所以其实也是为了弥补这部书里面甲部的篇幅太少，所以他12年后又出版了《中国文化要义》那本书，专门就在讲老中国社会的分析跟论述。他的所有的作品几乎都是一脉相承的。而且是体系是一贯的，它的基本主张是一贯的啊，各位要了解这一点，只是深浅复杂程度不同而已，但是基本上它都是一贯的，然后后来有所改良，有所修正，但它基本的观点，从20几岁的东西文化及其哲学就已经奠定了它的基本观点啊，所以我个人认为梁先生在中国。如果他在20世纪的中国史上要怎么写他呢？我个人认为他在思想史的层面他是绕不开的。他其实是一个思想中人，他是一个思想家。虽然他自己从来并没有有意要成为一个思想家或者哲学家，但他事实上是一个思想家。他思想家层面，他思想的影响跟贡献，可能更超过他实际的作为。哦，他实际的作为基本上都没有。不太成功，乡村建设乃至于后来的政治运动，他参与了那个中国民主同盟，建构那个中国民主同盟，想在国共之外统合第三势力的一个，希望能够推动中国向一个比较理想的政治的形式迈进，通通都不成功。各位说对不对？其实他的实际的事功并不成功，但是我个人认为他其实在20世纪，如果他会将来的20世纪中国史上会留下他一笔的话，他应该真正的会留下一笔，应该在思想史上面。那我个人的看法。好，所以相关于这个有关这个中国文化要义这个，我们在第8讲再来讲啊。今天是我们的第6讲，第8讲我们来介绍中国文化要义这本书。好，本书有关这个。乙部有关这个解决问题的主要的纲目有哪些呢？各位请看，第一个叫新社会组织构造之成立，乡村组织，这个是重中之重。他的乡村建设运动最重视一件事，就是要建立组织，建立一个有效，因为他要建构一个新的中国，他要根据中国旧有的传统、旧有的文化因素、习俗风尚，乃至于现有的。虽然中国社会崩溃了，但是还有很多东西是保存的，尤其是中国的传统的宗法社会里面，很多牵涉到家族宗族的某些部分还残留，虽然遭到很大的打击，在现代世界，但是他要就现有已有的结构跟中国传统的文化综合起来，他在这样的基础上去建构、去发展一个新的属于新的时代的新的社会。组织构造，还要建立这个，从乡村着手，所以各位要了解，组织重中之重，他最重视的一个，组织解决了以后，政治才有办法。他认为要在社会的基础之上，才能够社会基础建构完整了、健康了、有效了、有秩序，而且更重要是有理想，有一种文化理想，然后才会。出现一个比较有理想的、比较合乎理想的政治体系，出现那个关键的政治，然后呢，才有所谓的建设可言，然后经济啊、国防啊、工业，所有的其他的建构才能够有效，真正产生绩效，然后卓然有成，必须是这样一步一步来，先从组织，然后政治、社会组织、政治，然后经济。最后，如何才能够成一个可成功的社会？它是一步一步，它有它的脉络跟步骤，先后轻重缓急的，这是乙部的主要的纲目，
分的四大节啊。好，我们开始，接下来进入到这本书的我认为比较重要的部分，我挑出来认为比较重要的要点，跟各位做一个大概简单的报告啊，概要性的报告。我接下来我们要谈的是他所谓的伦理本位跟职业分离，这是什么呢？他在强调一个认识传统中国社会自有其特殊性，中国作为一个文化系统，在这个世界上存在了几千年，它有一个属于它自己的特殊性，所以传统的中国社会跟文化有它的特殊性，不是以中国为中心，不是自认为自己最伟大，而是说你身为中国人，你要了解你的传承文化，你祖先留下来的，在这个地方生活几千年的世世代代的中国人，这是有一个非常大的文化的巨大的力量。一直影响，一直直到今天。尽管我们遭到了冲击，各方面都崩溃、破碎、残破不堪，没有秩序，看起来整个19世纪以来的历史看起来多么的不堪。可是这整个民族还是深受的那个传统的各方面的影响。你必须要真正的去理解它。杨漱溟并不为他辩护，可是他对他又有一种想要真正的客观的、公正的去理解他的意思。当然，我们回到那个东西文化集体哲学里面，我们认为说，他还是认为当前的世界、人类是最需要中国文化的复兴。这他有一套他的论述的脉络啊，我今天就不重复了。各位有兴趣回头可以去看我们之前介绍过第一讲介绍他东西文化集体哲学的时候，有讲到那种三种人生态度，然后现在人类到了什么阶段？它背后有它的进化观的影响。好，那么他在这部书的甲部里面特别强调传统中国有它的特殊性。然后传统中国是一个什么样的社会呢？它就是这8个字：伦理本位、职业分立。他说，秦汉以后，最起码这2000多年来，秦汉以后的2000年来，的中国社会是伦理本位、职业分离的社会。他用这8个字来总结。所谓的伦理本位是什么意思呢？主要指的是中国自秦以来，人与人之间的根本关系是人伦、情谊和义务关系。所以，伦理关系的温情充斥了社会生活的各个层面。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说，我们几乎啊。我们国人几乎一点就通，对不对？这些东西在我们的社会称谓跟语言中间到处充斥的，对不对？我们见到年长于我们小的时候见到年长，我们的都叫叔叔、伯伯、阿姨，对不对？跟我们同辈的叫哥哥、姐姐，即使他跟我们毫无血缘关系，我们称谓都会叫什么？王哥哥，你爸妈叫他王哥哥，你就叫他王哥哥。因为那为什么会这样？其实这跟我们的文化有很深的关系。我们自来就是这样子，把所有人都拉成变成一个家族亲人的关系，啊，然后而且我们的文化是从内而外向外面逐渐扩张出去，人伦的关系向外扩张到那跟你实际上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人，你都用亲人的称谓去称呼他，叫他叔叔阿姨，叫他哥哥姐姐，啊，你年纪大了以后叫谁都叫孩子或者是什么，所以中国不是别的民族没有这样的倾向，但中国人是一个结构性的、整体性的这种倾向非常的强烈，啊，所以它是伦理本位的。在经济上面，中国社会隐然有一种共产，这很有意思啊，就是他特别讲到那个明清以来的那个乡约制度，有一种公共，大家共同有公共，像那个大的家族有那个公田，诸如此类的这种。已然有一种共产的意识跟倾向，并且以伦理关系的亲疏厚薄为准。那么，传统的中国社会，尤其是宗族之间，都有一份，很多地方都有一份公共的财产去照顾各方之间出现的那些陷入困难的，尤其是孤儿寡母的那样的亲人，也算是宗族，啊，然后
中国社会，传统中国社会这种东西在民间是非常普遍的，各种各样的，而且有一些还会扩展到跟自己非亲非故的人身上，这个又跟西方的慈善是有区别的啊，各位要了解。我一位老师啊，我的一位老师，我做研究生的时候一位老师啊，他父亲曾经是在天津非常非常非常成功的资本家啊，企业家经营沙场，后来来台湾家财都没了。不过我这个老师跟我说过，他说他童年啊，父亲在天津经营实业，父亲为了他的教育，叫他跟他母亲住在北京，接受北京最好的教育，然后他家是放在北京的。他说，从小他有一个印象，就是过年的时候，大年初一、初二的时候，他家外面都排了好多好多的人，很多人一年就来一次，他从来没见过的人。那些人来是干什么？那些人全部是受他父亲资助过，有的去受教育，有的出国，有的是干什么，生病什么。他的父亲常常资助人家就算了，就不要你还。但那些人到了过年的时候就会来。在他家门口排队，一个一个进来跟他父亲拜年问好，然后有些人还是还不了钱，但是他们都很感念他的父亲。我这位老师当然就是他的政治立场当然非常反共，因为他就很不以为然中共的那个阶级斗争的概念。他觉得像他的父亲虽然是一个资本家，这个大企业家，在1930、40年代的北方的中国，但他说他的父亲一辈子。多余的钱财几乎都散出去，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先从亲族开始，扩散到很多非亲非故的人。所以他觉得说，我那位老师也觉得说，中共的阶级斗争的理论的论述是从他个人经验来说是站不住脚的，但这是属于他的看法，因为现在的中国历史有一个更大的图像在，我们每个人都只能看到部分。我不是否定我的老师的论述跟他的评断，但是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局限性跟他看到的，但每个人也都有他的感受，每个人都有权利陈述自己的感受。那么，梁漱溟就在讲到中国的伦理本位的社会关系是非常非常根深蒂固在经济上有这样的一种倾向，在政治上。不但整个的政治组织放在一个伦理的关系中，而且政治目的也全在维持大家伦理的相安。你看中国传统的政治体系，这个地方官吏叫什么？你去做县长叫什么？叫父母官，父母官。然后你要把老百姓看作是你的儿女，这是什么概念？你说其他民族有哪些民族有这样的概念？我们不要论好坏，我们只论特质跟倾向，文化的倾向，这是伦理关系的向外扩张的投射，而且把它整个搬到政治系统中的一种做法。它的政治目的也在维持，所以你身为父母官，你要照顾百姓。我现在讲的全是文化的理想层面，现实层面当然有各种各样的问题，但理想层面是一回事，现实是另外一回事。所以，这个伦理本位之外呢，还有所谓的职业分立，梁漱溟这一点就非常非常的坚持他这一点看法。他认为说，中国传统的中国没有阶级对立，只有职业分立、职业分途。无论你是士农工商，你都各有自己的前途可求，而且你的儿子。不一定要跟你走同样的路，这是最重要的。什么叫阶级固化？真正成为阶级是你的孩子、你的孙子都跟你在同一个道路上，不可能往上升，也不会往下坠。如果那个社会有分上下层级的话，不由个人的意志所能左右，那么那才叫做真正的阶级。阶级是指那个，但是。你这一生，你身为一个农人，或者你身为一个工匠，你身为一个商人，固然有命运的因素，也有你个人选择的因素。
或者你出生于一个普通的家庭，因为考科举，你变为士人，做官，成为一个读书人，或者成为一个在朝的官吏，那也是你个人向上爬升，你个人努力的结果。没有人规定你是工匠的儿子，你永远只能做工匠，这个很早，在中国很早就如此，所以他认为说中国并没有真正的阶级对立，有职业的分途分化，但是没有阶级对立。他这一点为什么他特别强调这一点？因为他在对中共说话，你要知道他在对中共这些话是说给倾向于共产党、倾向于马克思主义当时的那样的思想界的人，他在对他们说话，所以他反对中共的那一套做法。所以，梁漱溟认为说，应该通过乡村建设这样的改良途径，而不是用暴力革命的手段去解决中国当前的问题，去重建中国的新社会，乃至于建构一个新的国家，理想的政府，理想的国家建设，不能用暴力革命的手段。他觉得那是不对的，而且那跟事实不符的。他看到的事实就是中国没有真正的阶级对立，但是人们有从事不同的职业，人们有不同的经济状况，但那个不是一个强而有力的因素，规定你不许改变，就是无论你多么杰出、多么努力，不许你改变、偏离你父母亲、你的祖父给带给你的那个道路。所以他认为这样就不是阶级对立，这是他一个很坚持的一点。那么他的这个观点的确立跟坚持，是他跟中共当时的中共的阶级斗争的观点最根本的差异所在，也埋下了后来他跟毛泽东冲突的伏笔啊。1953年，中共建国之后的1953年，他跟毛泽东在一次的公开场合，发生了激烈的冲突，就是由来就是从这个观点而来的，因为他在中共建国之后，他去参观了中共的土地改革，到很多地方去参观、去看，然后他回来以后就他对很多事情很不满，所以他给毛写信，后来又毛也愿意跟他沟通，毛本来是很看重他，也很尊重他，毛觉得说你应该改变你的想法，没想到他还是不改，所以后来他们在应该是政协大会上，1953年的时候他们正面的发生冲突之后，梁漱溟就陷入到一个非常安静的状态啊。他后来就消失在公共场所，大概有20年之久，一直到70年代末期毛去世之后，他才重新回归到社会，然后参加社会活动。他沉寂了很久，大概有20年的时间。好，所以这是他的根本的看法，对中国社会的根本的看法。伦理、本位、职业分立，所以这个时候的梁漱溟啊，把近代西方社会定义为个人本位的社会，然后把苏联跟法西斯的德国定义为社会本位的社会，然后把中国历史上的中国传统社会定义为伦理本位的社会。这一点很有意思啊，你们可以看到，从东西文化及其哲学以来啊，他就提出了三种人生观、三种人生路上、三种文化的形态。他并不认为这个世界上就是二元对立的。现在讲到近代以来的西方人对这个世界的看法，认为说不是个人主义的，就是社会主义，就是集体主义的。他又提出了第三种看法，他说：“没有，这个世界上不是只有这两种对立，还有另外一种是中国的，叫做伦理本位的社会，不是属于个人本位，也不是属于社会本位，是伦理本位的。”他就提出这个，然后他的这个看法非常有意思啊，在当时可能并不太受到大家的重视，很多人觉得只是一个人在自己发出自己的想法，但是他强调一件事，这三种不同的社会形态啊，都有各自的偏师，他并没有说哪一个绝对的好，哪一个绝对的不好，各有各的问题，各有各的好，所以他认为世界未来的发展，这个跟他的东西文化及其哲学基本的看法一样，是
相符合的，跟他的基本的观点相符合。他觉得将来的、接下来的世界的未来，就是可见的未来，一定是修正之后的中国伦理情谊的社会将大行其道。也就是说，他所说的将接下来的中国文化要来拯救下一个阶段人类进化的种种的问题，跟解决建构一个人类下一个阶段的文明，是应该以中国文化这条道路的文化，不是说一定要有中国人哦。我一再跟各位强调，他不是中国民，他不是一个民族那种极端的民族主义者，他不是，他从来都不是。他只是说是中国传统文化所代表的那样的路像、那样的路径、那样的形态，将会是下一个阶段世界人类的一个共同的出路所在。因为人类不能再照近代以来的现代西方的道路再继续走下去，那样是会毁灭的。然后他心中其实最看重的是印度所代表的那样的第三种文明的形式，但他认为以全人类的角度来观察当前的人类社会整体还没有到那样的高度，所以眼前他认为最可行的将是中国传统的那样的一个文化形态，将是拯救人类的下一个阶段。所以在这个地方他也是如此看法。好，那么他的乡村建设组织方面要做什么呢？乡村建设要什么样的组织，什么样的社会结构，然后什么样的发展出什么样的政治体系呢？我这边的题目叫人治法治，因为他的乡村建设理论很有意思，跟今天我们所熟悉的民主自由的概念是背道而驰的。他认为乡村建设的重要基础啊，在新社会组织构造的建立啊，这社会构造组织是基础。那么他要什么样的新的构造呢？他希望透过团体的组织。他也承认一件事，中国的传统的社会到了现代以来，中国陷入到一个散漫的状态，所以需要有一个新的理想的社会组织形式，新的理想的组织形式，让中国人重新能够过上一个有效率的、有理想性的，而又不完全失去自我的团体生活，而且要能够有效的组织起来去完成某些事情、某些任务。就像我们这两年看到的，中国人在共产党所建构的那一套组织跟政治体系之下，他们被有效的动员跟组织起来，对抗一场疫情，初期很有效。他们前两年的效率是非常高，然后最近遇到麻烦，因为病毒本身发生变化。你们要从客观的角度来看，不完全是阴谋。病毒本身发生的变化，所以他原先在武汉时期到后来的一年多，很有效的方式到上海的时候出现问题。啊，另外一方面，上海的基层组织可能也很有问题，在执行防疫的过程中，让人们怨声载道，痛苦不堪，而且有很多人非常粗暴，然后出现了很多人都有反应嘛，每一个人的反应其实大家都应该要注意，所以组织形式跟会影响一个社会怎么样的组织，什么样的社会结构的构造的建立，会影响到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政治形态跟政治体系。我们看今天的中国大陆就知道，你在1930年代的时候的梁漱溟，你能够想象那个时候你跟梁漱溟同时在他写这本书的时候，你能够想象都80年后、90年后的中国是今天这样的形态吗？然后那样一个严密组织跟动员的能力非常有效率，对不对？我们大家都承认他非常有效率，他完成一件事的时候就是铺天盖地，然后动员很多人，而且还把很多人有效的组织在一起。因为他又用现代科技辅助，所以他会很有效率的把一件事情做好。他不一定是完美，不过在过去这两年，因为他显得很完美，因为他应对一场灾难性的瘟疫，一个世纪瘟疫，他显得很有效率。所以直到上海出
出现最近上海出现这些问题之前，中国的那一套做法，尽管有西方媒体有很多很多的想要污蔑他们的地方，其实总体上来大家都看在眼里，他们有效，对于对抗疾病或者对抗天灾人祸很有效，那么对抗战争也很有效，是他们的做法，但是未必对个人是愿意接受的，很多很多的个人还是崇尚他个人的个性跟自由，这是没有办法。可是各位要回到1930年代，当时中国是连个像样的组织结构都没有办法，对偌大的一群人，任人像牛羊一样的宰割跟欺负，就大家都想不到有动员的办法。所以各位要回头看，为什么那个时候像梁漱溟也好像中共也好，他们都很努力的要建构一个新的社会组织结构，乃至于在这个构造上面，这个基础上发展出一个有效的、有效率的政治组织、政治体系，就是什么样的政府，然后能够真正的有效完成很多很多的事件，包括建设，包括对抗抵御外侮，包括对抗天灾人祸。各位要了解这个今天的中国大陆的情况也是过去这几十年这样逐步演化过来的。我们今天只是回头看80年、90年前梁漱溟发表这样的一个，我们要想象他当时处在一个什么样的境遇之下。那个时候的他当然也希望中国人能够有效的组织起来。那个时候的他以及许许多多其他人，并不是在追寻个人自由啊。主要不是在追寻个人的，而是要解决问题的有效的组织形式，所以他也在追寻一个有效的团体组织。那么，他明确的标明，他要实现的政治是政教合一。我的政教合一只是借用这个词汇，并不是真正中世纪的欧洲的政教合一的意思啊。因为我这里的教不是宗教，是教化。他心中理想的那个儒家的那套文化体系的那个。文化的理想性带给大家的价值跟熏陶，那是教化。他认为他要的政治体系是政治跟教化结合为一的人治政治，他不要政教分离的法治政治。所以从那个时候看起来，你们可以看到，他具有某种代表性。梁漱溟具有某种代表性，早在1930年代的时候，就有一些中国的知识阶层的人。他根本就不要西方式的民主，他只是其中一个，他是乡村建设派里面一个代表人物，他就不要。那么他心中的人治是什么呢？是尊贤尚志。当然，这个有他过度理想的一面啊。我们都知道，落实在现实中间，很多地方未必会真正如人所愿，真正是贤能的人跟有智慧的人上来，不一定。但是这是他的理想。我们都知道，选举也未必会选出贤人跟智人，对不对？选举也常常出现那个跟贤人跟智能知识的相反的人选出来。而更重要的是，有个性、有操守的人是不愿意去接受选举，有能力的人才不接受，因为选举对他来说是一种侮辱。所以，其实选举制度在我们华人圈，某种程度上是会有逆淘汰的作用。我不晓得各位同不同意啊？我一直觉得，真正有节操、有个性的人是不愿意去为接受这一个选举过程的折磨跟羞辱的。所以，他要的是少数人领导，而不要依凭多数表决的。他的政治，他理想中的政治体系是这样子的，这很有意思吧？他认为，梁漱溟认为，中国传统的人生向上的一种精神，可以校正以往政教合一之失。政教合一在现实层面有时候会走偏，会出现问题，甚至于出现压迫、跟愚昧、跟丑恶的状态。他认为，所以一个社会它的文化。他的文化的状态，他的整体的心灵状态，是要有一种理想性，是要向上的，不能是堕落的。如果整体的人很多充满了各种罪恶跟堕落的元素在这个社会中，
它的文化是下坠的，往下走的。你再好的制度你也使不出来，所以他认为说文化因素很重要。当你的文化整体是带动这个社会大多数人是向上发展，具有理想性的时候，他认为可以校正以往政教合一之势，所以使得他不挚爱所有的其中公民的主动性。如果一个社会黑暗，当然人们为了自保不会出面说出该说的话，做该做的事。人们在黑暗的时代，通常就会缩回去，隐居起来，躲藏起来，求度过外在的那个风雨，对不对？我们碰到风雨的时候，所有的昆虫都会先躲到洞里面不出来，只有在外面，当整个社会比较光明的时候，阳光普照的时候，所有的动物才会离开它的洞穴，昆虫会离开它的洞出来。其实人类社会也是如此啊。所以梁漱溟认为说，梁漱溟并不是一个非常天真的人，好像只有理想性。他知道他的这些东西会引来很多争议，他知道，所以他认为说，传统的中国的人生向上的那种理想性，在传统文化里面，所以文化很重要。文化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是不是一个蒸蒸日上、向上的、求理想性的发挥的状态？关乎到你这个社会结构。关乎到你的政治体系的健康与否，所以他认为文化有一种人生向上的精神是很极为关键所以人生向上就必须指导的人们要求对求师，求对是什么意思？求取一个正确的道路，那个道路包括人生道路、我的精神的道路、信仰的道路。或者我怎么样作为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我要人之所以为人的正确的道路，然后要有一个理想的导师。我们每一个人多多少少在我们人生的某一个阶段，有的人一终其一生都是我们向往的，能够得到良师益友。在这个我们的人生道路，希望我们也能够许许多多的，小的时候能够得到良师，长大了以后交朋友能够交到，能够彼此切磋砥砺的好朋友。而不是酒肉朋友，不是带着我们随便堕落，把我们引向堕落之途的朋友，所以必须指导的人们求对求师，谁来指导？谁来指导？其实还是一个关键，还是乡村社会啊，每个地方社会里面那些贤能之徒、智能之士、贤能跟智能之士，这些都不能依靠表决获得。所以总归一句话，不能靠表决，不能靠多数决，我想最近的世界，大概越来越多人也开始能够理解这一点吧。我看到西方人也开始越来越多人了解，说我们去坐飞机不能投票选驾驶，对不对？驾驶一定是受过训练的，我们。没有人会放心的用投票，我们看谁顺眼，投一个人。今天飞机让他开，大家都知道那不会有好结果。所以人们就会问一件事：那国家这么复杂的一个机器，为什么人们觉得可以随便选择一个人，没有任何经验的人让他来主持？他不是比开飞机还危险吗？他带着我们大家走向毁灭。就像现在被西方人捧上天的那位演员出身的那个总统他充满了争议。然后，他是否真的关怀他的人民？我们等着以后看吧。看，因为现在这个事情还在进展之中。我不晓得他是不是出于他的理念呢？他就是要跟俄罗斯人对抗到底，还是说他有某种企图？我不知道。但是总而言之，我已经看到非常多人都已经检讨说，就因为他演了总统，你们大家都就认为。因为他演总统那一出戏还是一个喜剧，是个开玩笑的剧，你们还真的以为他可以当总统？但是这就是西方式的民主制度实践了这么久之后，也实践了超过一个世纪了。起码西方人比较熟悉，相对比较熟悉，那东欧人可能比较少。但是实践的结果到今天，我们都看到世界各地透过选举表决出来的，也未必是很理想的状态。那么，在1930年代的梁漱溟，其实他一开始他就觉得这是有问题的，他就觉得他心中的理想的政治不应该是表决的，
好，所以以人生向上为基础的人治这样的一个政治体制，虽然不取决于多数表决，由少数人来领导的，但是它并不违背多数人的利益，这是他要解释的一方。他说，因此它是民治主义的进步。这是我看到一位先生研究他的时候用出了这样的一个名词啊，民治主义。虽然有少数人来做决策，而且少数人并不是表决出来的，他是长时期经过筛选、经过磨练，为大家所基本接受的。就像现在西方某些学者也开始说，我记得有一个学者，我忘了他是谁啊，他说我观察过中国中央政治局的常委那七个人的学历啊，然后他说发现他们绝大部分都是工程师。然后他就说，那我们美国、英国的总统啊、国务卿这种等级的人，他们是什么背景？他一查，绝大部分都是法律的，对不对？然后就说，所以他们的思维不一样。法律的人就是我眼前这个关要过去，我就是要辩，不断的用论述的方式、辩论的方式，而且我就求眼前我胜这一个 case， 解决这一个条。他说工程师动不动就是十年、二十年、三十年在规划、在想问题，但他们的 mentality 都不一样。然后他说他另外感觉有一点让他最难过的，他说所有的在中国能够做到省委书记啊，说就更不要说做到中央的，每一个人都从底层一路过关斩将磨练出来的，他们都磨了很久。也就是说，回到我们前一个比喻，他们都从小飞机开始飞起，一路飞飞飞飞到747，飞到 Airbus， 他们起码不管他们好坏，不管他们会不会贪污，不管他们怎么样，他们能力都很强。然后他说，我们西方的民主体制会突然蹦出一个素人来，他完全没有经验，然后大家突然一下把一个非常重要的、富有极大影响力的职位交给他，把那个权力交给他，那是危险的。我现在看到越来越多人有做这种反省跟检讨。不过话说回来啊，西方人还是认为他们这一套体制，今天的西方的 democracy 这一套体制是从西方的近代以来的历史衍生出来的。他们会走到今天，他们会当初会有那样的设计，自有其道理，不是有无缘无故的。所以各位，我们也不能以今天的状态去回头否定他历史上曾经演进过程中曾经出现，它背后的具有一个绝大的理性，它是有它的道理。今天梁漱溟是不是反对那个东西？他其实不是，他只是告诉大家说，他在1930年代的时候，他告诉中国人说，但是我们学不来，我们一学就不对劲，我们要考虑到一件事，我们就是学不来。为什么学不来？不是我们特别笨，是我们的文化，很多地方潜移默化，不知不觉中、无意识中就在阻挠我们真正的做到像他们那样的方式。他们很多东西不用讲，因为他们就从那个脉络、历史脉络一路过来，他们就是那个文化熏陶出来的人，那是西方人，所以他们做那一套东西驾轻就熟。我们要学的过程中要非常小心。所以梁漱溟认为，起码1930年代他提出这个时候，他觉得不能贸然上马西方人的那一套措施，你做的话会有很多的问题。但是后来中国还是做了，中国还是弄了55宪草，后来颁布了中华民国宪法，对不对？1947年抗战结束以后，他也参加了，因为既然做了，我也就参加，我也变成了那个重要的政治团体的代表人物。尤其当时他为了要化解国共之间的冲突，他真的费尽了苦心，他希望不要用战争的形式去解决中国人内部的纷争，但是后来他这些东西他都没有达到。不过这完全不妨碍我对他的敬重，因为他是一个非常值得尊敬的人。所以这是他的政治主张，人治跟这个法治。所以他其实意图把西方的权力观念，他其实也一直在读西方人的作品，把西方的权力观念化为义务，提倡互相以对方为重的原则，然后谋求团体跟个人关系的均衡，这是他很努力曾经试图想要做到的。所以他认为
他为什么说他要做那样的主张，而不像当时极力主张要立宪、要共和、要用选举制度、要用三权分立、要用国会、要用这种地方自治的方式来进行国家建设的那些人，他为什么反对他们？他说，如果让散漫了几千年的中国人强调个人的权利，而不是回头去提醒你曾经我们文化中带给我们的那种你为我着想我为你着想的那种伦理本位的那种文化氛围，你现在开始要大家说你我成年了，你这个爸爸你为什么还要管我，就是提倡权利观念、哦、然后接着就是我有我的权利，对不对？学生开始不受老师管、哦、我并不是说所有的东西不合理、啊、我也知道我们社会中的人学西方的这一套东西也有它的道理，也有它的理由，不一定是道理，但是有它的理由。那么他认为说，梁漱溟提出一点，他说如果中国人普遍开始起来所谓的捍卫自己的权利，开始争，于是这个社会开始变成你跟我争，我跟你争，你防我，我防你，你设定一套东西来对付我，我设立一套东西来对付你，只会加重弊端，因为我们本来就是缺乏组织能力的散漫惯了的一个社会，只知道有家族，知道宗族，然后我们向外扩张出去那个伦理关系其实是有它不够力量不足之处，各位了解吧？所以其实中国人是不善于组织建构的，散漫惯了。所以如果你现在要提倡权力观念灌输给普遍的中国人，只会加重中国无法有效组织起来、无法正常运行团体生活的一个弊端，会让它更严重，不能走向一个有组织的团体生活。所以这是他担忧的，也是他反对西方式民主的一个原因。所以从以上的观点啊，跟我们今天的这个所谓的自由民主概念差异甚大，因为我们在台湾生长起来的人们呢、啊，我们这个世代从小就被我们受这一套的理念的影响，因为我们活在中华民国迁到台湾之后，然后仍然维持的那个中华民国宪法基本上就是西方式的那种宪政理念的那种理想的建构，把它灌注到中国的政治环境跟社会环境里面来，所以我们从小都被这样的教育民主自由的概念。我今天不是要跟各位说孰是孰非谁对谁错的问题，我今天只是要告诉各位说 我用梁漱溟的这个来告诉各位说，其实很多人们习以为常认为理所当然的东西，其实是有的时候每隔一段时间也许应该要经过大家好好的反省，重新的 回头去反省它的前因后果跟是非曲直。所以也许吧，今天我们面临到了一个很关键的时期，大家借助梁漱溟当年曾经提出的这些观点，所以可能我想现在中国一路以来，无论是台湾还是大陆所曾经实践的某些的政治的议题中间的很大的出现的偏差跟问题啊，其实都被梁漱溟点中了要害啊，这我个人认为如此。他算是点中了很多地方的问题了。好，接下来很快的讲一下那个他们后来在山东做乡村建设运动的开展有哪些。主要这个山东的乡村建设研究院、啊、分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建立一个研究部，那么梁漱溟出任研究部的主任，他是主导者，他也一度是这场运动的领袖啊。那么这个研究部呢，一场运动需要很多可靠有能力的干部，那个干部需要培养，所以他们招录大学毕业生或者大专毕业生40名，然后训练2年，等于是一个短期的培训班了啊，甚至说算是一个学校吧，学校的性质。然后学员毕业以后就分配到各个实验线任科长跟辅导员的职务。我
大体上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原先啊，山东政府给他们一个县，就是邹平县做实验区啊。后来几年之后，给了他们将近差不多20个县。后来到了抗战爆发前夕啊，大概有1/3的山东啊是在乡村建设研究院的统治之下，是由他们在主持地方行政。他们在这个，所以韩复榘对他们真的非常支持。他们那个实验区从一个县，后来逐步扩大，因为他一直在培养这个中间的骨干的干部年轻人，所以这是一批培养的干部，这是第一部分。第二部分是要培养更基层的干部，前面是大学以上的人员，现在他招录一些初中毕业生或者相当于初中的同等学历的人，主要是到直接到乡村地区做基层的干部的工作，每一期他到每一个县去招人，啊，每一期结业上一年的课，受一年的训，主要的课程有乡村建设理论的课啊，农业知识、农村自卫、精神操练、武术，算是非常全面。他训练这些受过初中教育的，当时受过初中教育的，在农村地区算是受过很好的教育，算是比较完整的。这些人回到他的家乡，回到他的农村地区的时候，他有一定的威信。虽然年纪轻，可是他因为他算是受过教育的人，有一定的威信。那么，一般的群众会愿意听他们的话。所以，杨树敏觉得说，我要训练这些基层的，这是第二部分，叫乡村服务人员训练部。那么，学员由每个县招考10到20个人。然后受一年训练以后，回到各自的家乡、各自的县去担任那个乡村建设的骨干工作，县级的、乡村级的，这是第二部分。第三部分就确实划定一个实验区。那么山东省政府很支持他们，一开始就给了他们邹平县做实验地。那么实验区有县政府，隶属于这个乡村建设研究院，然后县长由研究院提名，省政府任命，所以你可以看到人事任命权连就是整个县交给他们治理了，这算是很难得啊！这个韩复榘真的很支持他们。然后1932年，邹平由乡村建设实验区改为县镇建设实验县，然后后来从邹平向外扩张到将近20个县。都交给他们来管，他们来治理。那么1935年，他们还在那个实验区里面建了一个师范，叫做乡村建设师范，也算是培养乡村建设的干部。但同时呢，除了那个乡村建设理论相关的课程之外，为了他们的前途着想，还是给他们普通师范的课程啊，因为师范教育出来的人是担任小学老师的，啊，所以这个还是成立了他们属于他们的师范。那么他的乡村建设具体怎么做呢？你看，中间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结构，叫做乡农学校。乡农学校是什么呢？就是他的乡村建设的具体的做法，就是要建立在每一个地方建立他的村学或者是乡学。我们统称为乡农学校，乡村的属于农民的学校，但是它又是学校，又是政府，又是行政单位，所以它首先在邹平县实施。它实施的做法，其实这个非常非常的大胆，跟这个做法非常大胆，而且可以说有点前卫。因为他把基层的政权机构给取消了，乡公所、区公所取消了，取代的是村学跟乡学，所以就是乡农学校变成地方的，既是教育机构，又是行政机构。他把原来行政机构给取消掉了，所以没有乡长、没有村长、没有区长，那做什么呢？乡农学校既是政府机关。对，他又跟上一级的山东省政府、跟县政府、跟省政府是有从属关系、有联系，他是他的大的政治体系的一部分。但他在基层的时候，完全用这些学校
他称之为学校，其实也是行政机构，变成区公所、乡公所，他取代了他们，所以他又负有行政的组织群众、动员群众、照顾群众、管理群众的功能，但是更重要，他有教育群众的功能，他合二为一啊，所以这就所谓政教合一，教化、教育跟政治合二为一的，在基层他先从基层这样做，所以又是学校，又是政府机构。还有全体的公民组织的一个团体，它属于大家，我们大家都归属于这个学校。他希望做到这一点，这是他的理想层面。通过了这个手段，他想到我要把一个村子、一个乡的农民用这样的方式组织起来，我们大家都属于某一个村学、某一个乡学、某一个乡农学校。然后这学校有哪些人来主持呢？由素不众望的乡村的领袖组成乡农学校的董事会，董事会从中选出一个学长，其实就是乡农学校的校长。董事会都叫做学董，然后那个学长就是董事会的那个长，其实就是校长。你可以叫董事长，但是就是校长，也就是校长的意思。经县政府任命，说某某乡学、某某村学的学长，就是那个，你可以想象，他就是那个地方的。又是学校的主持人，又是地方的行政首长，就是这个意思。所以经过县政府任命，他们在实验的时候，当然要由县政府来授权任命，然后由这个学长实际担任以前乡长、村长或者区长的职权，但是又超过他们的职权，因为他还负有教化的责任，然后这个地方的基本的教育也归于这个机构。各位了解吧？也就是说，从那个小孩子启蒙，那个小学什么什么就开始，全部都归于他来管。但他同时是一个政府的行政机构，然后他同时他不是只教育小孩子，他同时要教育那些成年的农民，因为他觉得农民也需要教育啊。除了各种各样，包括农业技术、卫生啊，让你锻炼身体，让你改掉坏习惯，不可以抽，不可以吸毒，不可以什么缠小脚，因为旧有的习俗要改，所以它是整个的文化一整套的东西。小孩子要教育，大人也要教育，大人还要带一点强迫性质，让你改掉很多坏习惯、旧有的习惯，然后要把大家组织起来，不要散乱。碰到事情的时候，碰到土匪来了，我们要大家共同组织起来保卫。啊，碰到天灾人祸，大家组织起来共同应对。碰到即使是农业生产，如果可以的话，尽量的大家能够做到有组织、有系统的互相帮助的方式。哦，这是他理想的层面，所以大家变成一个有机的，而且很健康的一个组织的体系，一个单位，一个乡、一个村变成一个单位，而且单位大家彼此感情是融洽的，然后意见是能够交流的。但是上下是有别的，有领导跟被从属的关系，但是是有理想性的，整体是有一个理想性向上的，不是黑暗的，不是一些土豪劣绅把持的，是有理想性的，这是他心目中最希望看到的，所以全体的农民就是学生，他们统称为学众。那么，学长就董事会选出来的董事会成员叫学董，其中选了一个学长，这些的设置就充分体现了尊贤上智的精神，啊，希望他们都是真正的贤者跟智者。那么作为学生的村民，要以团体为重，参与村事，敢于发言，尊重多数，迁就少数。那么此外还有教员、辅导员，就是他们培训出来那些从旁来辅佐。这些人的设置是负责推行这一套制度，希望有人旁边来，因为这套制度真正能够有效实施的，还是希望 local 的人，在地的人，无论是就身为学长跟学董，都是这个本乡本土的人，但他们培养出这些干部，就是来从旁辅助，帮助他们，能够让他们建立起制度，然后上轨道运作，那么。至于文化知识的传授，还是属于次要，这梁漱溟认为如此。
那么，另外，乡农学校还要负责一些包括组织各种促进农业经济的合作社，包括促进农业生产的技术、农业科技，然后销售，希望有合作社的组织。当然，这些我就今天就不要在这边讲入细节了啊，这些都是你一个基本的体系、基本的架构啊，社会结构建立起来以后，所有的问题都在这上面，那个基础之上，只要那个基础建构的够健康、够扎实，后面的什么什么促进科学技术啊，促进什么合作社、销售、改善经济建设什么，都是下一步的事情。你只要那个结构做得够好，下一步的事情通常来说会比较容易解决。如果你那个社会基本结构做得不足的话，或者很烂的话，所有的事情都完成不了。你这个整个农村地区就是一团乱，然后就没有效率，然后就是一片黑暗。所以梁漱溟就觉得说，我们一定要从下而上的来进行一场运动。你们可以看到，梁漱溟从来没有想过要去进入国会啊，要干什么？他年轻的时候到国会是做记者，那是十七岁、18岁的时候。后来他的人生几乎都是走向底层，由下而上去进行这种。好，他的这些，这是他用乡农学校作为一个重要的手段去实践他的这个乡村建设的一场运动。那么，他真正的目标是什么？希望能够建立一个新的礼俗。他认为中国传统的伦理啊，是从个人的情谊出发的，互相以对方为重的这样的一个，你为我着想，我为你着想。那么人跟人之间的关系也可以做到密切的连锁跟融合无间的地步。他希望传统的五伦的观念，现在借由吸收西方的四个长处，你知道这本书里面他提到西方的长处很有意思啊，也就表示说他认为他承认中国人不如西方的很明显的几点，他希望能够中国人在借由这场运动，中国人能够增添真正的有机的啊，不失去自我的，在我既有的基础上吸收西方，能够产生一个良好的自然的化学作用，变成一个新礼俗出来。西方的长处，它归为四个：团体组织、分子对团体生活做有力的参加参与；第三个，尊重个人。那他也承认，你看他也受到当时影响，他觉得西方有一种很强烈的尊重个人的，是西方文化中间一个数值，那样一个财产的社会化。财产社会化，简言之，社会主义。社会主义，他认为西方资本主义的体系啊，只做到了生产的社会化，什么意思？生产的社会化就是建立工厂啊，人们到工厂去上班，然后去从事生产。生产的社会化不像传统农业时代，各家各家的人自己生产自己的布，像很多家的主妇都在织布啊，为自家人提供那个衣服的料子。那叫做是那那个那个不是社会化，那是家庭化的生产，作坊式的生产。社会化是进入到工业资本主义时期的时候，很多生产活动进入到所有家庭化的生产的项目都被社会化生产所打败，因为社会化会降低成本，对不对？那现在他认为他有一个很重要的批评西方的，你看这个地方，他虽然吸收西方。但这不是西方的现实，这是西方的理想。因为资本主义兴起之后，西方出现了社会主义。那么社会主义呢，有一种理想就是，除了生产社会化以外，就是从事现代工业生产，要有工厂啊什么，生产社会化之外，生产出来的成果，那个创造出了财富也要社会化，就是财富的分配要有一种合理的，而且基本上均匀的方式分配给社会上大多数的人，绝大多数人，你也许做不到均分，但是你要有一个合理的分配。今天的西方，以美国为代表的西方，到今天都做不到这一点，而且他们非常排斥这一点。他们认为，如果企图有社会主义的倾向，
社会主义在美国是一个脏字，你们要知道，在英文里面，在美国的英文里面是个脏字，说你是个社会主义者是个脏字。当然，我以前的同学告诉我说，1960年代那个美国学生运动反战时期，社会主义是好字，但是他说80年代以后变成一个脏字，因为他的媒体都这样说。另外一个叫无政府主义，每次碰到有人开枪乱杀，就说这是一个无政府主义者，我就常常替无政府主义的很难过，因为他们被污名化。每次碰到那些有精神病的人到，你们都知道，到学校、到超市去乱杀人的，有些人会叫他们无政府主义者，其实那完全是污名化，但他们语言就变成这样的形式。OK，这四点是财产的社会化、尊重个人、分子对团体生活有利的参与，然后团体组织。他承认西方人在这方面做得很好，他要参酌，而且必要时要很小心，但是要真正的吸纳。我对这个，我在美国啊，唯一看到的就是，我确实觉得西方美国那个环境底下的人，对个人对团体生活的参与是很热切的，我倒是真的。我碰到几次那个反对美国对拉丁美洲出兵啊，我一个印度同学就跟我说：“为什么你们都不参加这个问题？”我就答不出来。我没有想到要参加。我跟他说：“我觉得参加没有用，因为有一次我们反对美国出兵格瑞纳达，我们整个学校挤得水泄不通，所有的学生都出来示威。我印度同学就问我说：‘为什么你们台湾人都不参加？’”中国大陆也不参加，中国大陆有人参加，但是不太参加。那你们中国人都不参加，他说日本人、韩国人也不太参加。韩国人有一些比较激进的会参加。我说文化因素，但是我说我讲一点我个人的看法。我说你们没有用。他说什么意思？我说你抗议了半天，美国政府有退兵吗？没有用。我只是不想讲下面。我说你真正的抗争不是这样。因为我想跟他讲，后来我要跟他讲中国革命的过程的话，我觉得我会被当成激进分子，我还是别讲了。因为我觉得你上街示威，有很多人上街示威，我讲的更难听一点，能上街示威满足自己的虚荣感，但是我不能这样批评他们，这样太不公平。可是我另外看到一点就很有意思，譬如说我们学校的那个，我们当时做 RA 跟 TA 啊，就是助教跟研究助理，我们有一个 Association TAA。Teaching Assistant Association 就是学校研究生做的助理、研究助理跟助教的工会。我们跟学校谈判那个薪水，后来谈出一个薪水，学生代表谈出一个薪水，按照比例跟交的学费的比例，那要大家表决，要通过表决，那个时候就要全校的人出来投票。全部研究生出来投票，有 RATA 资格的人投票。那时候我又发现，我们东亚的学生几乎都不参加。然后接着我在我的宿舍里面就接到电话，那个里面的工作人员就是都是南美洲或者印度或非洲人给我打电话，他们照着名单一个一个打，都打那个东亚名字，因为东亚名字人都没有去投票，Yes 或 No 都没有人去投票。那都打给我们，叫我们一定要投票，说人数不够。我就跟他说，我要投票。我说等一下，我等一下有课，我会经过那边，我会去投票。他中午打给我的嘛，我就跟他说，我下午2点有课，1点多会经过那边，我一定会投票。所以这些东西我发现我们东亚的人确实不太参与。另外一个比较有意思，我看到就是那个美国的。地方的小学啊，跟初中啊，都是 property tax 办的，所以美国富人区跟穷人区的小学、中学水准差很多，因为那个父母亲交的钱、交的税金不一样。但是每一个学区学校要组织什么，我看到真是满坑满谷的家长去，然后电视还会转播，他们讨论你要教我小孩什么东西。比如说对同性恋的看法，对上帝的看法，对进化论的看法，那个争论的很多，这些家长都会参与，各种立场的人都会参与啊，不许你教我小孩这个东西，不许你教我小孩那个东西，不许你带我孩子去看这个，
不学习什么？因为我交的税金，我要决定我小孩的课程。他们这个概念很强烈。你看，我们的社会到现在为止，我们推行民主政治，台湾到现在为止，我们这种基层的参与感，恐怕还是很不足吧。这是文化。那梁漱溟也看出中国人在这一方面有他不足之处，所以他也想要借助西方来提倡融入，然后从五轮的基础上再添一轮，叫做团体跟个人，个人对团体的一个更健康、有力的、有活力的关系能够建构起来。我记得在三四十年前吧，台湾我们还在蒋经国时代，当时有人提倡一个叫第六轮，就说我们没有功德心，所以要建立一个功德的概念叫第六轮。因为五轮是什么？君臣。现在的观念叫我们跟国家的关系，父子对不对？你跟你的父母亲，然后夫妇、兄弟、朋友，都是从个人的层面向外扩张的。那我记得钱先生就不太赞成第六轮，我想钱先生可能也不会很同意梁漱溟在这一方面的这个什么增添一轮，因为钱先生曾经跟我们说过，你五轮都做到了。当然就会有所谓的功德。一个人正常的人五轮都做到了，你当然会有所谓功德，何必画蛇添足的提倡一个第六轮？但是我觉得我还是要跟各位介绍一下，这是他所提倡的新礼俗，然后建立一个新，增添一个第六轮。其实第六轮，梁漱溟在1937年就提出了，1930年他就提出了，不是在几十年前的台湾。才有人提出。总而言之，梁漱溟不只是想要建立新制度，他还希望转化儒家的教化政治，孕育出一些新礼俗，一套新礼俗，并且造就出具有新型的政治生活习惯的新农民，这是他的理想。我不知道，我还时间不太多，但我后面还有一些东西，我今天因为耽误了一点时间，我还是继续把它讲完啊。接下去我要讲一点，我觉得蛮重要的，就是跟同时期1930年代在中国有非常多的农村工作团体在各处活跃，梁漱溟的团体只是其中之一。当时关注农村啊，走向农村是一个很热的话题，而且很多人参与。所以这一节要稍微比较一下，很简单的先比较当时两个最有名的团体，一个是梁漱溟的这个山东邹平模式，另外一个是河北定县晏阳初所领导的平民教育工会主持的。那么，我个人认为啊，晏阳初所领导的平教工会的定县模式啊，其实比较关注这个平民教育啊，因为晏阳初那个团体啊。是属于美国基督教会在中国的分支，他的募款就是在全美国募款。晏阳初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人物啊，他主持平教工会的时候，他是去全美国巡回演讲，全美国去募款，他也是跟基层的基督教徒去，因为他是虔诚的基督徒。然后他主持定县，他有一个最主要的看法，他认为中国农村的问题，中国农民的问题。归纳为四个字，叫贫愚弱思，贫穷、愚昧就是缺乏教育；弱就是身体衰弱，不讲求卫生，身体缺乏营养，衰弱；思就是自私。我记得我当初在写论文的时候，研究到，因为我的论文就在比较这些农村工作团体，晏阳初在个人层面上，我对他是很尊敬。但是我认为他完全没有找到问题的关键，而且他把所有的农村的问题的关键都归在农民身上，这样是不可能解决问题。那些中国的农民贫穷、愚昧、身体衰弱、自私，那是结果，不是原因啊。但他把所有的重点都放在那上面，他决定去教育他们，教他们讲求卫生。教他们现代知识，教他们锻炼身体，教他们农业科技，希望能够改变他们，让他们富裕起来，让他们健康起来，然后
也让他们做一些合作社的事情，让他们合作，希望不要太自私。但是后来，他的定线模式跟梁漱溟的周平模式，都在1937年中日战争爆发之后，都被打掉。本来定线也是非常的有声有色，规模宏大。所以，但是他基本上跟梁漱溟跟他有一个很大的不同是，他基本上集中在平民教育为宗旨。那么，另外还有一些农村工业团体偏重在职业教育，我就不赘述了啊。最有名的当然像南京的小庄，也许他不是只是职业教育，但他基本上是限于教育，教育就是陶行知的那个小庄模式。梁漱溟的这个周平模式呢，是一个全方位的规划，它包括了政治、经济、社会、教育，它的最底层的基础是社会结构，然后关键是政治，然后其他的经济跟教育的建设都在这样的基础上，他的一个理想，一个重要的带领的贯穿他的一个理想的事物是文化。啊，所以它是一个全方位的规划，这是梁漱溟跟其他的大概的团体不同的地方。但是我也特别要讲另外一个团体啊，就是中共方面，因为在几乎同一个时候，1930年代，中共方面出了一个团体，这个团体很重要，是由陈汉生所领导的中国农村经济研究会，简称农研会，这个团体啊，我今天时间有限，不能详细的介绍。不过各位有兴趣的可以去寻找一下，或者以后我有机会的话再来介绍他们。也许我有别的课程，我来介绍他们。那么这个团体啊，是一个运用现代社会科学方法去进行农村社会经济调查研究的一个研究团体。它不是像梁漱溟的团体，是真正的去进行社会运动的。乡村建设运动的那种实践的团体，它是一个研究团体，不是一个运动跟实践团体。但是呢，这个团体啊，人数也不多，可是他们做了很大的一个学理上的贡献跟影响。在1929到1933年之间，这个农研会的成员啊，收集了大量的农村的数据跟资料，然后用中共的官方立场，中共在1920年代末期的时候，开六大，曾经做了一个决议，说中国现代的社会是半殖民半封建的社会，中国社会是这样的一个性质的社会。他们以这个官方立场作为假设前提，作为他们研究的假设前提，去进行田野调查收集来的资料的验证的准则，去验证这个假设前提对不对。去进行分析他们的验证资料，所以他们开始逐步的建构起了日后以毛泽东之名所发表的新民主主义理论。不知道有多少朋友知道这个新民主主义理论啊？因为中共建国后来号称就是以新民主主义，不是共产主义啊，不是社会主义，他们有一整套的理论。我们现在很少有人提这些了，有在台湾根本就没有人谈这些问题。好，所以陈汉生的这个团体，为什么我说他们重要呢？因为农研会的成员啊，他们研究收集了很多田野资料以后，发现一件事：其实中国社会经济的核心议题，尤其在农村地区，是土地兼并，就是土地逐渐集中在少数人的手里，土地兼并问题，所以出现了一些封建势力，就是地主阶级，他们直截了当就承认那是一个阶级，梁漱溟不承认中国有真正的阶级分化，但他们是中共，他们一开始就认为那是一个阶级，而且他们一定反对梁漱溟说，其实地主的孩子还是地主啊，虽然工人的儿子可能出一两个儿子特别聪明，特别有机会读书，受到栽培，也许考了科举出去了，或者是很会做生意，发了财出去了。但那些都是特例，他告诉你说，但是社会的大部分的人还是一样，父亲做什么儿子就做什么，父亲穷儿子也穷，只有少数的例外。那么他们认为封建时期就地主阶级是世袭的，
好，各位同不同意是另外一回事，这是他们的观点。但是他们有一件事，他们强调，他说地主阶级在现在的中国不但没有因为资本主义的发展而衰亡，根据欧洲的历史，欧洲近代的历史，资本主义兴起之后，地主阶级就边缘化，最后被淘汰。啊，地主阶级就是中世纪以来的地主，就是在欧洲是贵族，贵族就边缘化，由那些经商致富的资本家取代了他们社会主导的地位。可是这个事情在现在中国没发生，反而地主阶级越来越强。为什么？因为中国当时的衰弱的国势，中国没有办法发展自己的资本主义的工业体系。所以中国没有办法产生真正强而有力的资本家的阶级，所以外在的帝国主义的势力反而为了自身的利益来支持中国的地主阶级，使他们巩固他们为了西方帝国主义的利益，他们要巩固中国的封建势力，就是地主阶级。所以与此同时，中国出现了，现在中国出现了官僚、军阀、买办这些，还有放高利贷者这些阶层的人，都跟地主阶级紧密结合，所以帝国主义的势力需要这些地主阶级以及这上面所说的这几种不同层次的人物类型的人的合作与帮助，以方便他们更加将他们的经济势力深入到中国的内陆。同时，帝国主义也帮助这些人去镇压任何来自中国内部的反抗和挑战。啊，我不能，时间有限，我不能多说啊。我很快的说，因此，农研会的成员指出，所谓的半殖民半封建，不是指两个分别并存的特质，而是一个共同特质的两个面相。所以，民族资产阶级里外受敌，很难有机会茁壮成长。对中国没有办法产生自己的强而有力的资产阶级，所以现在的中国不是没有发展资本主义的条件，只是受制于内外结合的强大力量，被迫停滞在封建的状态之中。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论述。这种情况绝对不同于历史上的封建社会，尤其不同于近代以来的西方欧洲，外力因素在这样的情境中起着决定性的作用。我讲了这么久是什么意思呢？是中共意图告诉大家说，我现在提出新民族主义，我们现在不是要追寻的欧洲的民主主义的脚步，因为我们必须跟欧洲有所不同，因为我们现在面临的情况不可能按照欧洲的步伐走。所以这个理论的提出的本身并没有什么深奥之处，可是它的意义非凡。各位知道他非凡在哪里吗？因为他的出现显示有一群中国人终于在世界体系，因为他们把整个世界作为一个体系纳入他们思考的范围里面，不是只局限于中国内部来考量问题，跟历史的脉络这样的一个迷障之中，他们确认了自己的位置，然后看清了自己的方向。所以，这是中共的理论家们这一群人提出来的，他们建构的这一套理论。我知道有点，可能有点这个刚接触的朋友会有点没办法接受，或者是听不太懂我在讲什么，但是这需要一点时间啊。但是我只是让大家知道，同梁漱溟在做乡村建设运动的时期，有这样的一群人，而且他们在历史上发挥了很重大的作用。他们的作用不是在他们自身建构了什么学术上的地位，而是他们这一套理论的提出帮助了中共树立了他们在人民心中的力量，因为他们用这套理论汇聚了民心，而且凝结了力量，不久就为中国开出了一条可行的道路。所以，中共提出两个诉求，中共当时提出两大诉求：反帝国主义、反封建，一个是对外部的敌人，一个是对内部的敌人。封建就是指地主阶级，包括刚才讲的买办资本家、军阀，买办军阀，放高利贷分子那些，这是内部的敌人，外部的敌人都反。那么，这是中共当时号召人心的
一个有力的诉求，这个影响非常之大。我个人在做这一段历史，这一段中国历史的研究的时候，我感觉啊，其实很有意思的是，这一段历史啊，梁漱溟的这个团体啊，不由自主地变成了中共最有力的敌人，他们自己可能都没有想象到。为什么？我现在跟各位大概的解释一下，因为1930年代啊，国民政府在1928年确立之后，在南京建立了南京国民政府，所以开始所谓的黄金十年的建国。但国民政府主要的着眼点在都市，尤其是沿长江，或者是湖南、湖北啊，到广东啊，在城市地区发展工业化，出念兹在兹，就是要发展中国的工业，建设中国的城市地区。他们的理念是：我建设好了中国，以交通线联合起来的、连接起来的城市工业中心之后，才有余力去拉抬广大的农村。广大的农村很糟糕，但是国府觉得短期之内很难有成效，说中央政府很难去做出有效的成绩，暂时放下，我集中主要的精力在发展都市，这是如此。那么1927年国共分裂之后，中共因为形势所迫，它的主体啊基本上完全被迫转移到中国农村地区发展，尤其局限在江西、湖南、福建的边界上，就是所谓的苏区。后来一直到1934年五四围剿之后，他们开始长征，后来转移到了陕北，到延安。那么中共一直都在农村地区活动，然后被迫的发展农村工作。中共本来在这之前是从事城市工人运动，后来1927国共分裂之后，中共被形势逼迫了他们进入中国农村，然后开始做，主要的精力都集中在农村的工作上面。所以这个时候的国民政府其实很有意思啊，形式上他们一方面知道中共对他们的威胁，所以他们一方面对中共进行了五次的军事围剿，想要用武力解决他们。但另外一方面，其实我认为国府更乐见，无论像晏阳初或者像梁漱溟这样的周平模式，或者定县模式，像这样的团体在中国农村地区取得不同于中共模式的其他的农村振兴模式，他们是非常乐见它成功的。那为什么他们乐见他们成功？因为这些农村团体啊，第一个基本上没有真正的政治野心，第二个没有自身的武装力量，他们对国府不构成威胁。所以如果梁漱溟、晏阳初乃至于其他的农村团体做出了成就，也就意味着他们所管理的农村地区获得问题获得缓解。那么像周平模式这些，获得无论从地方由下而上建构起来的有效的组织跟有效的地方行政，还有教育团体，然后改善地方经济，然后农村的组织开始活络起来，农村的活力出来了之后，早晚他们的成果都会被国府接收采收过去，然后融入到国府的国族建构的大业之中，因为国府正在进行一场国家建设、国族建构，只是国府所能够做的，当时呢是集中在都市地区，农村地区有这些自发的团体，他们高兴都来不及。如果他们做出了成绩，国府会接收过去，变成一个中华民国，一个更大的国族建构的一个，而且甚至于国府还会帮他们广泛推行出去，看哪一个例子做得最成功，会帮他们推行出去。当然，这些都没有办法验证，我只是这样子，形式上我认为是如此，所以很有意思的就是说，无形之中，其实周平模式，因为在所有的农村团体里面，其实周平做的最有声有色，而且在山东后来拓展到20几个县，他们实质上构成了当时中共的那条农村道路的最大的威胁跟挑战，所以，其实中共事实上应该感受到梁漱溟他们带来的威胁。梁漱溟并不是拿武力威胁他们，
但是梁漱溟呈现了一种可能的另外一种农村道路。如果梁漱溟真正他们做成了，做出有效的成功，而且被融入了国府的国族建构里面的话，中共的生存空间会大量的被挤压，而且这种挤压呢，远胜过你拿军事去围剿他们，因为大家都在争取群众。当你这个模式成功的时候，尤其是非暴力，不要阶级斗争，你如果这个成功的话，中共会很明显的失去支持。不过后来的历史当然都不是这样进展。1937年的抗战爆发前夕啊，山东的建设乡村建设运动已经培育出了4000多个乡村工作者。你看，经过才6年7年，已经培育出4000多个干部了，然后在20几个县负责基层的政教合一的机构，其实已经开始出现规模了。另外，河北定县啊，那个模式也在出成绩，但是后来很不幸，中日战争爆发以后，日本人第一个就把这个都打掉。就只要凡是中国人有一点希望，有一点中国人的学校，你们看那个，我记得温家宝吧，他的祖父还是外公是天津的教育家。你看日本人日军轰炸的时候，第一个就炸中国人的学校，然后占领图书馆，然后把你的学校拿来养马。你的教室、研究室，给你养马，这个都很恶劣，我都觉得那都不是偶然，那都是背后有一种很恶毒的心态。那这个乡村建设，这个也是战争一爆发立刻毁。当然，他们不可能在军事上、在武力上不可能是日军的对手，他们本来就不是军队，他们是一个建设者。那么在中日战争快要爆发的前夕，这些乡村的机构呢，已经替政府做了一些摊派抢款啊、征收壮丁的一些工作，已经招来了很多的民怨。这是很不幸的，这是一个就当时历史情境中的一些状态。那么抗战爆发之后，韩复榘不战而弃守济南，企图保存他的个人实力。然后一些地方的农民觉得被抛弃，开始视乡农学校为骗子，发生了砸毁乡农学校、打死校长的不幸的事故，这些都是很不幸的。然后接着时间进入到1938年，韩复榘被国民政府诱捕处决，然后继任的山东省主席叫沈鸿烈，沈鸿烈原来是青岛市长，沈鸿烈以这个不，他是军人，他也是军人。他以这个不合法令为由，宣布撤销所有的乡农学校，所以梁漱溟苦心经营7年的乡村建设事业，最后遭到全面失败的命运啊！所以我们下一次讲座就要讲接下去进入抗战时期，乃至于到国共内战时期，梁漱溟的所作所为啊。那里面我会尽量用他的散篇论著来，主要陈述他那一段时间的经历跟他的作为。好，我们进入到最后一节啊，我有一点要跟各位谈一下，一点点结语。我们回到刚才，各位还记得梁先生讲到这个中国传统的社会，他认为叫做伦理本位，对不对？我们现代人讲到政治啊，或者是任何的政治或者社会的制度体制，我们还是存有一种二元对立的概念，叫做个人主义或者集体主义的二元对立概念，对不对？这个其实就是梁漱溟在之前提到的，他认为西方是个人本位的，就是个人主义的。然后他当时看到的法西斯德国跟苏联是社会本位，那是集体主义的，集体主义、个人主义、集体主义。这个在西方有一个很根深蒂固的思想上的立场之争，在西方社会很根深蒂固，这两种路数的人彼此都仇视对方，都认为对方是邪恶的，对方是要不得的。这两种模式对立，在西方的
思维中间，常常这是一种，就是一种二元对立的模式。我们回到1930年代世界格局来看，当时1929年发生的经济大萧条，那场空前规模的冲击啊，造成了以美国还有西欧，尤其像英国啊、德国为首的这些当时已经工业化了的社会国家，一个很严重的冲击。各位要了解啊，一战结束之后，德国进行了一场前所未有的一场民主自由的体制的建设，他们建立了一个魏玛政权，魏玛宪法是当时有史以来最理想的一部宪法。但魏玛宪法后来怎样呢？后来选出了希特勒。啊，所以1930年代的时候，1933年希特勒上台，德国进入到纳粹，就法西斯时期，那个自由民主的体制遭到重创，然后美国因为经济萧条遭到重创，所以英美为首的民主自由这个西方的个人主义的这个路数的体制受到严重的危机，遭到极严峻的挑战。这个挑战来自于极左的苏联跟极右的纳粹法西斯，就是意大利怎么样？纳粹的集体主义。我记得我第一次看到当时的数据的时候，我很惊讶，因为在希特勒上台的时候啊，德国失业率是27%啊，那个年代失业率只算成年男性，没有算女性哦，所以一个人失业代表一个家庭生活陷入绝境。德国成年男性哦，27%，超过1/4是失业的。那么后来最严重的时候就将近40%。那么纳粹上台之后怎样？一年之内，失业率降为零，然后纳粹接着就进行了一场全国性的基础建设。我们今天很多很多东西都是纳粹时代树立起来，像什么高速公路是纳粹先开辟出来的，后来的人们才有高速公路的概念，这种封闭式高速公路，还有什么国定假日，也是纳粹。纳粹做了很多东西，后来变成人类的共同的遗产。可是呢，人们都不提它是纳粹的东西。所以，很多人当时很多人认为，将来的世界不再是这种三权分立的自由主义的这种民主自由的体制。对的，要么就是那时候的年轻，要么是崇尚苏联式，因为苏联的经。在1930年世界经济大萧条，苏联因为被全世界孤立，在革命之后，所以它的体制跟世界体系是隔绝的。所以当全世界在萧条的时候，苏联是每年8%、10%的成长，所以苏联显得欣欣向荣。当然，外人不知道当时苏联有很恐怖的大整肃，它的政治上有很大的问题，但它的经济条件，它的科学、国家、工业、国势在蒸蒸日上，然后纳粹上台之后，迅速地改变了德国的处境，所以各位可以想象当时英美受到的威胁有多大。英美这个体制，后来的历史的进程是，西方英美暂时搁置跟苏联的矛盾，所以他们跟苏联联手击溃了法西斯阵营，击溃了德国，击溃了日本、意大利，然后二战结束之后不到2年，世界就很快的进入到冷战，因为英美所代表的这一套自由民主的这个个人主义的这一套，跟苏联的那一套模式是不可能和平共存的，起码在他们心中都觉得不可能，所以很快就进入了冷战。然后，个人主义跟集体主义这两种体制，其实各有它的价值立场跟道德诉求。如果你回到这两个地方，如果你先暂时放下你个人的既有的成见，你去看它两边都有各有它的道理跟理由的，有它的诉求的。但是，这两个阵营，冷战时期这两大阵营，社会主义阵营跟所谓的自由民主的阵营。西方阵营僵持斗争了近半世纪，最后一直到1991年苏联解体之后，
才为这一场冷战画下了休止符，而且我认为是暂时的。过去三十年的后冷战时期，世间世上的人们，大多数人一度以为历史终结了，个人主义的民主自由信念会逐步的推广，成为真正的普世价值，所谓的历史终结论。然后就是自由民主的体制，虽然不是完美的，但是也是到目前为止没有什么可以取代的。它应该有限的将来，它就是集体的世界人共同追寻的目标，普世价值。人们都这样相信，不止西方阵营跟第三世界的人，很多人开始相信，连前苏联、连中国大陆、前社会主义阵营的，乃至于中国大陆很多的知识界的人都相信这个趋势。各位应该都注意到，没有多久以前，其实中国都自我承认自己是落后的，不是在科技而已，不是在观念，中国其实都承认自己全方位落后。你看改革开放以来，其实从中共的官方许多人到真正的知识分子，就是 各行各业的领导意见领袖，很多人不由自主地认为中国是落后的，也包括了政治体制。其实共产党的干部里面有很多人也认为 中国最终是要走向西方式的制度，只是他们不知道该怎么走，但他们承认西方是优越的，是领先的。大家都接受了这个。可是呢，全球资本主义体系的残酷现实最终还是扼杀了我们世间的人在过去二十年前、三十年前，所以甚至于十几年前，还甚至几年前都还有的不切实际的对未来的美好想象。细节我就不要多说，各位大概都会有所感触吧。我们今天此时此地，大家都有所感触。那么，西方自身的体制内也发生了严重的质变。西方不是美国。我一直跟我认识的人讲，美国不是自来就如此不堪，像今天这么不堪。美国也曾经有过它的美好跟理想的层面，有它的光辉，一路走来。但是这世间，我最相信前些人以前告诉我们的，没有一个体制，没有一套东西会永远的那么好。时间久了就会出现问题。问题的关键是你能不能起死回生，能去重新找回。焕发新的生机。那么今天1990年代的时候，西方以为他们赢了，他们确实赢了冷战，然后人们也普遍的想要走向西方的道路。但是很有意思的就是，这个世界的真实的层面复杂程度跟不可抗拒的那种力量的影响，远超过人们的美好想象的力量，所以呢，不由任何人的意志所左右，包括西方自身都开始出现了质变跟问题，他们的矛盾开始激化，他们的社会分裂加剧。今天的世界，我们当前正在发生，可能要发生一场大的经济大萧条。经济大萧条之后呢？根据1930年代的历史，是极端主义跟集体主义 会升高，那个时候就是纳粹，那时候就是苏联开始对大多数人有号召力。那么这世界似乎正在逐步的重蹈1930年代的覆辙。今天新的法西斯主义，或者无论怎么样用什么新的名称，但基本上就是法西斯或纳粹，包括今天俄乌战争，亚速营就是纳粹，那不要啰嗦，他们就是纳粹，不要替他们辩解。乌克兰可能有很多乌克兰人 是无辜的，亚速营就是纳粹，没什么好讲。今天的世界新法西斯其实在各个国家都开始兴起，方兴未艾，但是今天已经没有苏联了。各位有没有想到，今天没有苏联，三零年代还有一个苏联在，今天没有苏联。接下来的世界会走向何方，有待观察。我最后的问题提供给我的朋友们，听讲的朋友们，是
我并是一个 open question， 是一个开放式的问题，我没有答案。我只要告诉各位说，其实现在正在复兴之中的中国，因为曾经隶属于社会主义阵营，因为中国1949革命是属于苏联所领导的那场社会国际共产运动的阵营，中国建构的体制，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体制是学苏联的，后来才经过自己的改变。总而言之，他是从那个阵营出来的，而且又经历过，基本上都经历过社会主义革命的洗礼，这是中国的，就是中国的经历，也是中国的资产。你也可以说它是中国的负担。总而言之，它就是存在的。那么再加上近代以来世界上所风行的对于传统中国的某些在世人眼中所带有的印象，那刻板印象，所以中国。今天的中国被戴上了一个帽子，是集体主义，集体主义帽子。为什么会被戴这个帽子呢？其实问梁漱溟今天如果还在，他会告诉你说，中国不是集体主义，中国是一个伦理本位的，但是它不是那个 collectivism 集体主义，那个把社会想象成一个有机体，有的人是大脑，有的人是胳膊，有的人是细胞。每个人都是一个细胞，有的人构成手，有的人构成腿，有的人是心脏很重要不能死，有的人是大脑更不能死，但是腿啊、手啊、手指头有时候可以牺牲，看你是属于哪一个层面的细胞。那种概念，那是集体主义。那么中国呢？有人认为毛泽东时代是集体主义，是不是？有待各位自己去判断。但今天还是不是？尤其如果中国传统的文化的那个东西，借由共产党的躯壳重新焕发出一种新的生机，我们今天的批评者是不是还要用批评共产党几十年前批评共产党的方式去看待今天的那个叫做中共的那个政权？我不知道。总而言之，我要问各位一个问题：今天的中国是不是集体主义？因为有很多人说是。而且在国际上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势力在推波助澜，说中国是集体主义，于是他们就告诉说，我们西方我们要捍卫我们的价值，不能让中共，不能让中国这样的体制得到世人的普遍的支持，乃至于效法，那会危害到我们的体制跟我们的价值，我们所珍贵的价值，我们所珍惜的价值，所以。仿佛有一股力量在推波助澜，要把这个世界重新推到一个新冷战的格局。而且，这新冷战的格局是个人主义跟集体主义的对峙，而中国是被扣上一个帽子，是集体主义的。那么，中国到底是不是集体主义？这应该是我们当前最关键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其实没有一个很呆板的答案，它其实是一个。随着时间迁移而它是一个活的、活生生的、会变化的答案。中国是不是集体主义？那么，其实我要提醒各位，我们前面讲过了，早在1930年代的时代背景下，梁漱溟先生就已经跳脱出了西方式的二维对立的思想的模式，就他所领会的中国的特殊性，提出了一种叫做中国传统是。伦理本位的社会的一种说法，并且他还确信未来的世界，可见的未来的世界是修正后的中国伦理情谊社会的大行其道的时代即将来临，而且这才是人类的出路。这是1930年代，梁漱溟先生绝对不会承认中国传统社会是那种西方人所谓的集体主义的社会，他是。在他的说法叫做伦理本位，他的这一个观点，对于今天的我们，乃至我们所处的这个时代，是否还具有意义？我不知道。我想这个问题提供给各位做一个思考。我今天的介绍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